记一个马达步骤。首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拆开13个螺丝，然后面壳拿出来。坏的马达拔出来，然后这里还有个螺丝要拧掉。整个电机拿出来，直接换上补发的新的电机。装上枫叶，注意这里枫叶不能拧得太紧。装上之后盖上面壳就可以了。